大家好，这里呢是使用 CST 在进行特征模分析的一个视频。那么我们把之前的音频重新录制了，因为之前不是特别清楚。主要目的呢是较少的去关注它的数学模型和公式，而是从软件入手，开始从先上手，那么一步一步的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去加深对它的理解，同步呢再去阅读它的理论。那么首先是一些学习资料参考文献，比如说维基百科，那么这里介绍了它的数学模型背景和很多的参考文献。尤其是在后边的一系列的参考文献，这是非常建议如果有时间的话去仔细的去阅读。那么第二一个就是特征模的一个叫做 Special Interest Group， 那么这里直接输入它的网址就可以进行访问，就可以看到很多在这些方面的更新。这里也有很多做得非常好的 demo， 以及MATLAB 的代码，当然它都是全英文的。那么在最后还有一些免费的软件和它的代码。在 Overview 里边呢，包含了我们刚才的 Wikipedia， 同时还有很多的非常精彩的博士学位论文。那么这里都是给出了它的链接，包含了很多最近的博士论文，比如说2019年。当然这里也对自己的工作做一个promotion， 就是说把特征模分析呢与 Meta-Surface Antenna 结合起来去做了一些分析、模式调控、激励、优化等。当然还有很多很好的会议上的 slides 分享。简单来讲，特征模分析呢其实就是将一个物体上的表面电流，总的表面电流做一个模式展开。它非常像我们在数学当中的一个级数展开，也就是说一个函数它比较复杂，我们很难直接去得到它的性质，那我们就可以对它进行一个奇函数的一个展开，那么非常容易的去得到它的一些主要的一些性质。比如说我们在这里用1加 x 加 x 平方加 x 三次方来对1减 x 分之一进行一个展开，那么这里就有很多的项，我们再给它配上一些系数，我们就可以去调整这个函数，我们就可以得到那么总的电流。简单来讲，特征模讲的就是这样一个事情。如果你关注它背后的数学，那么我们可以再去刚才的页面当中去进行更多的阅读。那么我们简单的像这样子认为是这样一个级数分解，那么软件呢就可以帮我们来进行这样一些模式的计算。那么我们再从它的比较直观的一个，如果做一个类比呢，其实特征模就非常像我们生活当中其他的一些现象，比如说一把吉他，一个架子鼓。那么这里我们看到了有一个军鼓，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天线、一个结构、一个写真器。那么我对于天线来讲，我们是加上一个电压、电流去激励，那么我们去测量在空间中的电磁波。那么从测量结果来评判它的结果，那么我们就需要把这个天线设计的非常好，才能够测得非常好。那么首先得有一个设计，有一个观察。那么如果我们不去关注这一个盒子当中的一个设计，我们能不能知道它的性能呢？在不加激励的情况下。但对于辐射结构呢，我们怎么可以不通过激励去判断它的好坏，而是直接通过这个结构，不去加激励，我们就如何能够去判断这个天线是否好坏？那么比如说这一个鼓呢，我们就可以是不是可以通过不去敲击它，就能够去判断这是不是一个好的鼓？而实际上这个鼓呢所发出的声音，实际上是因为这个鼓的结构和材料所决定的。当这个鼓一旦做好，那么它能够发出什么样的声音，值什么样的价值，其实它就定了。那么所以我们在购买乐器呢，那么我们就可能会去选择很好的材料，选择很好的厂家的设计，选择一些名牌，
那么其实这些设计呢，就已经决定了这个鼓的模式的分布。那么当它一旦设计好，它的口径呢也就决定好了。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再去它的特性就决定，那我们再拿鼓槌去敲它，比如敲它的中间，敲它的边上，我们用棍子去敲它，我们用鼓槌长一点的、短一点的、铁的、木质的，那么我们用不同的激励去激励这个鼓呢，那我们就能够听到非常丰富的创作不同的声音，就像天线一样。那么这样一个像天线一个谐振器一个辐射器设定好了呢，那么它的模式其实就已经几乎决定好了。而那么对于天线，我们就是去激励它。那么同时还有就是说，我们拿到一个手机，拿到一个火箭，拿到一个飞机上，其实它的模式也决定了。那我们在这个平台上怎么把这个平台变成一个天线，其实就是去激励这个平台上的一些模式。那么这就是特征模能够做出的一些贡献带来的一些从不同的视角去看天线的提供了这样的一个视角。那我们在软件当中去看一个例子，比如说这里是自由空间的一个 dipole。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 solver， 这里有两个，一个叫做积分方程求解器，一个叫分层求解器或者叫多层求解器。那么它们的区别呢，就是 multi-layer solver 呢解决的是每一个平面都是无限大平面的这样一个结构，比如说我们常见的微带贴片天线。那么 isolver 呢，主要针对相对来说比较不规则的三维的这样的一个结构。那么 msolver 呢是准三维吧，或者说2.5维。那么不能说哪一个更加强大，只能说在什么情况下我们可以用不同的 solver， 它的能力去简化一些问题，更加便于我们的分析。那么我们先看这个 isolver 当中的一个 dipole， 我们把它放在了 2.4G， 可以计算它的波长，它的一些几何参数。这就是一根线，我们没有添加任何的激励源，它就是一根完整的一根线。那么我们来做这样一个特征模分析，我们先需要定义一些我们需要观察的场监视器，比如说 2.4G 赫兹的电场、磁场、电流以及原场，我们这里已经定义好了。那么另外一个参数就是我们想要观察的一个模式，就它的个数。那么这里来讲呢，关于这个个数呢，我们结构越大，电大越复杂，我们的模式其实就越多。那么怎么去设置这样的一个数量？我们建议呢，从2或者从3开始。那么在一开始呢，逐渐去增加它的模式数。那么另外一个就是关于它的频率，我们放的是2.4 GHz。那么在计算完了之后，我们就可以看到它的 mode significance， 因为计算机并不知道每一个模式其实是什么样的模式，那么只是给出了它的一个 mode significance， 给它了一个编号1、2、3。那么1、2、3呢，其实是根据我们需要关注的这个频率上的设置的观察频率上的 mode significance 的高中低。比如说我们这2.4上面的 mode significance 来直接排的一个序，那我们如果放在另外一个频率，比如说5G， 那我们看到的1、2、3就不一样。那么我们这里先强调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关于计算机认识的模型和我们输入的一个模型。对于我们来讲呢，我们是看的是它的模型，比如这里的圆，而实际上对于电脑来讲呢，我们要去看它的网格。那么这里你看 mesh 实际上截面是一个六边形，这里其实不是特别重要，因为它比较细，是一个电小尺寸。但对于一个电大电复的一个结构呢，就电脑看到的跟我们所认为的可能就不一样了。那么这时候就有可能是我们认为的模型和电脑认为的输入的模型，那么和别人在重复你的模型的时候所建模呢，实际上是不一样的。所以这里由结构来决定模型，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那我们开始做一个计算。那么这时候就开始做刚才的这样的一个模式分解。好了，这里的计算完成了，我们来观察它的 mode significance。第一个模式呢，红色的这一根线，那么接近2.399，还差一点点，我觉得没有必要再去比较强迫它在2.4，其实没有太大的意义的。那么我们这里的 dipole 是接近2.4 GHz 的半个波长，乘以0.93呢，就是因为 dipole 是有半径的，它是有一个等效的一个延长了一点电流路径。另外一个就是边缘会有一个跟无限大
无限远的地板之间呢会有一个自电容，这个电容加载呢也会导致 dipole 的电长度有一定的延长。因为这个原因呢，所以我们就做了一点点的放缩，我们就可以把这一个模式的谐振频率调整到 2.4 GHz。那么我们来看另外两个模式，实际上它的 mode significance 是非常低的。那么但是我们看这个趋势，它有可能在将来某一个更高的一个频率上，它能够谐振起来。这里解释一下 mode significance。我们主要关注呢怎么用它。我们看 mode significance 它的值域是0到1，然后在特征模理论当中呢，我们就讲到 mode significance 达到1的时候，我们就认为这个模式在这个频率上就谐振了，或者说认为它比较容易的使得能量散发到外部空间去，就是说相对的比较容易激励起来，但这是相对的。那么我们也可以通过一些特殊的方法去把第二个模式、第三个模式更好的激励起来。虽然说第二个模式、第三个模式它的 mode significance 比较低，所以最后还是看你有没有使用正确的激励方式去激励一个模式，而不是由它的 mode significance 唯一决定的。就像一个鼓啊，它有这样一个模式，你不去敲到正确的位置，那么你就激励了其他的模式。但是某一个模式可能是比较容易激励起来。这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电流，对它的显示呢进行一个调整，比较容易观察。那么这里跟我们课本看到的关于 dipole 的电流几乎一样，中间最大，两边比较小，满足一个半个三角函数这样的一个分布。这里我们就可以跟课本上进行一个验证，我们也可以把它一维的在这条线上的场或者是电流的幅度提取出来做一个计算，那么做一个画图我们来比较。那么这里我们发现呢，其实它的最大值、最小值是不变的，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知道它是一个驻波。那么所以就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能不能拿特征模去看一个传输线，那我这个端口怎么将呢？但这就问错了一个问题，因为这里呢是一个我们看的是一个驻波结构，而不是一个行波。那么对于第二个模式，就是第二一个模式，它两边的电流是反向的，这个跟我们在课本上看到的sin function 也是一样的。那么它的最大值、最小值也是不移动，这也是一个驻波。那么我们就能够去估计它的方向图，左右反向呢中间就是一个铃声。而对于第一个模式就是一个边设，在中间是最大去叠加的。然后这时候我们就看到第三个模式，那么这个模式可能就比较奇怪。那么我们调整一下这个幅度来仔细的去观察一下。所以这个时候呢，对于它尺度的调整对于正确的观察会比较重要。我们这时候看到，实际上上边呢是电流朝左的，而下表面呢，实际上它的电流是朝右边的，它是反向的。但实际上它连起来呢，成为了像一个环。这个时候我们就看到这个 dipole 呢，实际上沿着长度方向形成了一个环，所以这时候更像一个 loop 这样的一个模式。那么这个时候可能就会成为一个像择偶机子这样的类似的一些性质。那么特征模呢就可以告诉我们一些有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意想不到的一些模式，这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表面电场。那我们调一下幅度，让它比较容易的去观察。那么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边上的这个电容加载效应比较强的这样一个法相电场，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自电容。这就从这个模式场呢，我们就能够解释刚才的这样的一个现象。那么另外呢，我们还要看的就是说它的原场，我们刚才看了电流电场，那我再去看它的一个 far field。那么这个时候呢，软件比较敏感，所以最好稍微等一下，免得程序不稳定。这个时候我们看到的这一个 far field，其实就跟我们常见的这样一个甜甜圈是一样的，跟我们的书上所看到的原厂的方向图是几乎一致的。那我们再加上一些 step line，看起来就比较漂亮一点。那么中间的铃声呢也会比较明显。那么我们也能看到这个 dipole。
就是一个全向的一个方向图，它的方向性大概是2.129 dBi。那么第二一个模式呢，它的反向电流，我们当时就预测会出现一个铃声，那么这个我们的预测也是一致的。那么第三一个模式，我们当时看到的是一个环电流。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最大值应该在哪里。那么对于环形天线呢，我们知道是沿着环形所围成的一个平面，它的法向方向是一个双向的一个方向图。那么所以特征模分析呢，可以让我们对很多的结构来讲，有可能会看到过去一些忽略的一些东西，而这些被忽略的东西，恰恰有可能是能够创新或者是能够被重新利用起来的地方。那么这就是特征模分析能给天线设计或者分析能够赋能的一个地方。那么这是第一个例子。接下来呢，我们再做一个例子。我们还是选择这一个 planar antenna 的这样一个模板，当然其他的也可以。那这里呢，我们来做一个微带贴片天线。刚才用的是积分方程求解器，也就是 iSolver。接下来我们用这个 multi-layer solver 来做一个例子。那么这里要注意关于iSolver 的有一个问题，就是关于我们如果要在 dipole 下边或者在 iSolver 当中加无限大地板的时候怎么加？那么我是要在下边画一个金属片嘛？那我们可以来做一个尝试，我们在这个 dipole 下边画一个金属地，看如何来设置这个无限大的地板，我们看画一个能不能行。那么我们这里就做了一个矩形，随便一个尺寸做的一个矩形的一个地，那我们往下移动，这样1/4个波长。那么记住刚才我们很重要的一点，一定要看网格。那么这里我们对它做一个 mesh， 我们看到这个网格。如果我想看无限大的地板怎么看呢？刚才有网格，实际上它已经是一个有限大的一个地板了。那接下来我们做无限大地板，我们是不需要把它，实际上不需要把它给画出来的，而我们只是用这样一个结构，比如说用它来占一个位置，那么我们就可以把它选择为不考虑进去。那么我们在边界条件里边呢，来进行无限大地板的一个设计。比如说这里的底部，在 Z minimum 我们把它改成一个 PC。那么这个矩形呢，实际上是不剖分的，只是占了一个位置。我们再来看一下网格。那我们做一个网格的一个剖分。那么这时候剖分完成了。这时候我们看，其实刚才那个 D 实际上是没有剖分的。你看到它的模型上 ground 上有一个小叉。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实际上是用的在 Z minimum 这样一个 PEC 边界条件来代替了这样一个无限大地板的设置。但是这还是不够的，我们一定要在 Spatial 里边选项里边勾选，把这一个 PEC 认为是一个 infinite ground plane。如果不勾选这一个选项呢，那么其实虽然你设置了 PEC，但软件还是认为它是开放边界条件，那么就有可能导致对结果的一个误判。那么这里我们计算一个模式，我们看能不能得到定向的方向图，而且没有后半的这样一个方向图。那么现在在计算的同时呢，我们在等待的同时，我们来在 mSolver 当中来画一个 patch， 它有一些宽度 W、高度 H， 比如说 εr 接电常数。如果对这一块没有问题呢，实际上是可以直接跳过的。那我们接下来加上一层介质，它的高度是1/10个 patch 的宽度。新建一个材料去设置它的接电常数。那这个时候 patch 就画完了，接下来我们就是对地板的处理，跟刚才一样，我们并没有去画一个 PEC， 而我们是直接用PEC 直接来做这样一个地板。mSolver 有一个好处就是它直接认为它就是无限大，不用在 Spatial 里边再额外去告诉 Solver 我用的是一个无限大的地板，而只要你下边画了 PEC， 那么它这一层呢就是一个无限
延伸的一个 PC。那么这是刚才边界条件，我们来做很重要的一步，也就是看网格。刚才我们的介质虽然说只是跟 patch 一样大，我们画的是一样的，但是实际上在网格这个界面当中，我们能够看得到金属部分呢还是那么大，但是我们的介质却是无限延伸了，它已经接触到这个边界的接触到了边界上了，但我们只能看到有限，但实际上它已经是平面的无限大的一个介质平面了。对于网格呢，我们可以在 Global Mesh 里边去更改，去玩一下不同的设置。我们可以用四边形的网格，也可以使用三角形的网格。那么刚才那里有一个 Quad Mesh，我们可以去进行设置。那么三角形的网格呢，对于一个非规则的这样一个形状呢，可能有更好的一个拟合度。那我们的网格铺分就已经完成了，接下来我们来加入一些场监视器。我们需要先添加来做一个计算，在时域里边或者在频率里边，但在这里如果你忘了添加也不要紧，我们可以计算完了之后再进行添加。那么我们这里设置了 2.4 GHz， 这里的模式设置呢，我们还是看3个模式，然后把观察频率也就是说我们的 significance 排序和它求解的这个频率放在 2.4 GHz。那么我们再检查一遍，没有问题就开始计算。那么我们来检查刚才 dipole 的结果，有地板这样的一个 dipole 的一个结果。我们来看 model significance 先，我们看到有没有发生什么样的变化那我们看见发生了一些变化，也就是说加了地板呢，实际上对 model significance 会有一些影响的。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电流，这里我们能看到的还是 dipole 上的中间比较大的一个电流，而地板因为没有剖分，所以我们看不到它上面的无限大地板上的一个电流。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原场是否变成了定向的一个方向图。好的，我们看到这时候就出现了这一个定向的方向图，增益多了几个 dB 呢，差不多5个多 dB，GDR 是方向性，那么之前2点几，那么这里的方向性变成了7点几，它就提高到了7.4个 dBi。那么这就是加了无限大地板之后，让 dipole 从全向的方向图呢变成了定向的方向图。那么从模式当中，我们直接就可以看得到这样一个结构对模式的影响。那么我们回过头来看这个微带贴片天线，那么很快就计算完了。我们来看它的这个 patch antenna 的 model significance。那我们看带宽明显比刚才的 dipole 要小得多。那么我们因为没有考虑任何的优化，直接用半个波长呢，所以它比 2.4G 频率上低了一点点。那么这一点呢，我们知道根据微带天线的理论呢，是因为它的边缘的贴片边缘上的边缘场。另一个原因呢，就是我们只是对这个等效界面常容数只是做了一个取平方根这样的一个估计，它并不一定准确。那么对于 patch 呢，它是一个腔膜天线，那我们这里就可以来看这个 patch 表面上的电场，它既代表了这个 patch 上表面，也代表了那么在这个等效的腔体当中的一个法向场。这里就看到我们在平时所知道的 patch antenna 的 TM01这样一个模式。那我们让这个场动起来，我们就看到这个电场的驻波，因为它的最大值和最小值呢是不变的，边上最大，中间电场是最小的。如果做一个积分呢，那我们就知道边上的电压最小，中间的电压最小，而看电流呢恰好相反，中间的电流是最大的，但边上的电流是最小的。如果我们来简单的来做一个探针的一个馈电的，那我们就知道边上电压大，电流小，所以边上的输入阻抗是最大的，但在中间电压最小，电流最大，那么这个时候输入阻抗是最小的，所以边上约等于开路，中间约等于
短路，所以我们把探针放在中间，这是没有办法激励起来的。那我们就应该在最大和最小之间选择一个点，那么就在中间这一条线的中间。那么这里其实有两个模式，第二个模式我们来看一下。实际上第一个模式的斜针方向呢是沿着 Y 轴方向，那么右下角有坐标系啊。那么第二一个模式呢，我们看到是场是沿 X 方向变化，也就是沿 X 方向斜正的。那么第三一个呢就是11这样一个模式，是因为它沿着 X、Y 都有斜正，或者说电场方向的变化，所以合起来呢，它有一次变化，我们就把它叫做11。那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模式的电流也是发生了方向的改变，同样它也是一个驻波，那么建议大家可以看一下课本上教科书上的这样一个微带贴边天线的一个模式，我们可以做一个对比，那我们可以去计算更多的其他的模式，再跟书上做一个对比，去观察它的电场、磁场、电流。那么我们接下来呢就可以，我们再可以就是用耦合呀、缝隙呀、探针呢，可以用不同的方式去激励它。那么结合这个模式场和流的一个分布呢，我们就可以有一个更好的一个概念上的理解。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三个模式的这样的一个方向图，中间是一个铃声，因为刚才电流和电场是反向的，那么所以在反向呢，在边射方向呢是一个叠加反向相消，所以它是在中间是一个铃声。那么我们来看它的 TM01和 TM10，就是我们常见的这样最基础的一个模式，它的第一个模式。那么我们已经从课本上知道它是一个边射的一个方向图，那么我们这里只是再验证一下，这是它的 TM01和 TM10的方向图。好了，那我们最后再强调一下，我们输入计算机的模型和计算机看到的模型是有可能不一样的，我们一定要去关注，我们建模之后的这样的一个网格，在计算之前一定要去检查它的网格，看我们是否有正确的对特征模分析的这样一个模型进行一个建模。那么接下来我们打开这样一个 help 文档，如果我们想要知道更多的关于 CST 特征模分析的一些信息呢，那我们可以在里边去搜索特征模分析 Characteristic Mode Analysis，这里包含了关于特征模分析的一些综述的一些情况，尤其是关于这个 Local Mesh Refinement Mesh 的一些 setting，如何去调控它的网格等等。而且 CST 本身提供了非常多的一些官方的一些算力和相应的一些说明，所以这一块呢 help 文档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入门的一个学习资料。那么接下来呢，我会建议大家看这个视频呢，就去看一下，比如说 TM20这一个模式，它有可能就在4.8 GHz，但它有可能是偏高，也有可能是偏低的。那我们这里来看一下，比如说我们放在4.5到5.3，我们建议最好是这一个，如果你能够估计这一个模式的频率呢，建议是把这个频率范围一开始放窄一点，不要放得过宽。另外一方面呢，我们就可以考虑去改变这一个金属贴片的结构，比如说我们中间开一个缝啊，等等各种各样的，我们就可以把很多的发表过的文章 transaction，比如说，那么它们的不同的结构，那么我们可以看一下以前的解释，我们来看一下在特征模分析当中之后，我们看到会有一些什么样的不一样，是不是可以看到一些新的东西？那么最后呢，也希望大家多多关注我们的工作，也就是 Meta Surface 跟 Characteristic Analysis 的一个结合，这可能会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方向，因为 Meta Surface 可以给我们提供很多新的一些想象力。那么最后祝大家玩得开心，如果有任何的问题，希望大家提出来，谢谢，再见。